之前几条视频呢，我跟大家讲了很多作为房东的一些难处和一些 tips。 那今天呢，作为一个很公正的地产经纪呢，我要给房客来支支招。目前呢，在大温地区，房子是明显的供不应求的一个情况。那作为房客的你呢，往往是要跟很多组房客竞争，如何在众多的房客当中脱颖而出，如何让你的房东一眼就相中你，这期视频我们就来聊聊这个。如果各位还没有看过我之前的如何一秒绝缘烂租客的视频呢，请往这边走。今天我们要来讲的就是如何让你从众多租客当中脱颖而出，首先要准时。但如果我是租客的话呢，我会大概在看房的一个小时或两个小时之前，我发一个短信，我来提醒一下房东，说房东你好，我们在几点几分约了看您的房，到时候我们门口见。这样子不但提醒了房东，也让房东知道你今天对这一件事情非常的上心，你会准时在他门口出现。这一件事情呢，就是在看房之前就让他对你有了好印象。第二呢，就是所有的文件备齐。什么样的文件呢？首先就是如果你是有工作的，你的工作也拿得出手，你可以先从人力资源部门拿了你的工作证明，或是公司给你的 offer。 好像是今天我有一个谷歌的 offer， 它是一封信，我打印出来看房的时候交给房东，这样子房东一看，基本上你大概马上就可以签约了。这个不要等到最后才给房东看，因为你的优势呢一定要在第一时间让房东看到。第三呢，你有可能是新移民或是国际留学生，你还没有任何本地经验，怎么办呢？还记得我上一条讲的就是如果不能自己来看房的，我一般都会直接放弃的视频吗？如果你是这样的人，你要怎么样增加你的机会呢？很简单，找一个本地的朋友或是找一个本地的亲戚过来先帮你看这个房子，或是呢，你在申请看房之前呢，你自己先录一个视频，介绍一下自己，介绍一下自己的情况，跟他讲你是如何适合他这个房子，这种诚意你才能够脱颖而出。而你无法提供的时候，可以主动跟房东提出来，说我能不能多给一些押金，或是说我能不能租金上面我先预付个两三个月。因为你本来也没有任何信息让人家背调，因为你刚到一个地方，你也没有办法提供出你的一些证明，你只能想办法提高自己的可信度。作为房客的你，你主动提出来，房东来讲呢都能体会到你的诚意。那最后一点呢，就是不要开口闭口的就把租房局的规定挂在嘴边。是，我知道租房局只允许房东去收取半个月的押金，如果有宠物的话支持房东收取一整个月的押金。但是呢，在你自身条件还没有到的时候，你主动提出来要支付多一点的押金，这对你来讲是有利的。你如果开口闭口都说啊，这不符合规定，那不符合规定，那你会立刻的把房东给吓退。因为现在毕竟有很多房客想要来租房，那他又为什么要跟一个特找麻烦的房客打交道呢？我不是说你不能找他麻烦，但是你不要挂在嘴边。所有的知识呢在这里最重要，而不是在这里。所以呢，一言以蔽之，无论是房东还是房客，都要学会换位思考。如果你是房客，你要做的就是提高房东对你的信任，房东对你的好感度，如此你才能够在房东的心里占有一席之地，顺利拿下你想要的房子。